更新莲院推广传统伦理文化教育，20多年来收获许多家长的肯定。位于新北市三重区的更新莲院，20多年来默默的耕耘付出，担负起社区弱势孩童的安亲照护及教育工作。我们刚完成我们22周年的耕耘分享会，那这次回来的大孩子很多，看到这些孩子，像孩子从国小、国中到高中、大学，有些孩子也已经论及婚嫁，当父亲、当妈妈了。像孩子给我的回馈，就是他很感恩有莲院，他很感恩莲院让他感觉有个家，而且这边的老师除了辅导他功课之外，另外一个最让他们怀念的就是我们讲的故事，会让他在日后的一个行事当中会想到，虽然我们不很明白讲这是一个因果，但是孩子从唱好歌、听好听的故事、说好话以后，他在工作 职场里面，他会发现他在工作职场的一个对待里面是能够更容易跟人家和谐相处，而且当他知道莲院有活动的时候，他觉得他要回来当义工，一方面看弟弟妹妹，一方面也分担老师的一个工作量，看到孩子这些的一个成长。说话点还有一个要跟各位分享，一方面是我刚民国75年我刚调来三重教书的时候，像那时候的三重文化水准是比较低弱的，我也有一些莲院的孩子从国小毕业之后，他去跨区就读，到台北市的国中去就读，他那晚上还是回来，但是他回来跟我分享，让我一直觉得我就蛮伤感的。他说，老师，我们三重的孩子到台北市去就读，竟然会让人家感觉文化比较低落一层。透过客服安亲班为孩子提供一个经典文化熏陶、读书写字的地方。时报新闻记者赖玉荣台北采访报道。